好，我们大家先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位法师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好，我们看一下课本。好，那么118页讲到，菩萨正慧入母胎。那么这里也是在讲啊，这个菩萨的智慧啊，从这个116页啊，般若蜜满啊，那么就表示他的智慧已经到圆满了啊。那菩萨有一个习惯性啊，我们叫做正念正知。那么在做什么事之前啊，或是看见什么境界，他都会去如理思维啊。比如说前面说到啊，那个般若蜜满啊，他这个取宾陀婆罗门，那么这个过去生的时候啊，他管理这个国家，那么他能够分别啊一切众生啊，然后这个土地要怎么分啊，那么给谁管理啊，那要做些什么，都能够做到恰到好处。那他能够仔细的去分别啊，那么这个土地要分到哪里啊，要分成多少啊，要给什么人管理，那么细细的分啊，这其实像我们这样也是啊，这一国啊，那一国里面分一省，一省里面分一市啊，就这样分。那么分到哪里是比较好？那么由谁来管理？那么怎么样管理？那么基本上就能够做到恰到好处，就是说他会去观察。其实智慧的一个重点就是观察，乃至于啊，就是如理思维啊，就是观察。那么观察这个世间的现象，就是观察这个世间从各个角度、各个层面啊，那么去观察这个世间。那我们其实我们常常讲闻思修，闻思修。那闻当然是听闻啊，那么见闻，你所见的、你所听到的啊，那么基本上还是你所觉察到的，就是你六根对六尘，那么所认识到的东西。你怎么样去看到它的那个理啊？比如说我们见缘起也是这样，那么缘起就在一切法当，一切法都是缘起的啊，一切法都是无常的啊，一切法都是无我的啊。那为什么我们看不到啊？或是我们看到了，但是却看不到它真正的？如果我们见到了，就叫见法啦，啊，就见到那个。这个事情，这个现象，我们要知道一切法就是一切现象啊。这个我们稍微讲一下，因为他这里讲到这个般若，然后后面就讲到这个菩萨入胎、出胎、住胎啊，那么都有这样的智慧，正慧不失啊。他强调啊，这佛教最。那我们说到这个一个圣者啊，那他成为圣者之后，那么他有三个特质啊。我们稍微来讲一下智慧这件事了啊。那么圣者有三个特质啊，不忧不悔，不疑不惑，不忘不失。那我们说过，一般的凡夫为什么会有隔音之谜啊？为什么入胎、出胎、住胎，有些就是会忘词，甚至有一些天人，他明明知道他是依十善才能够升到这个天上的，可是到了天上多少年之后，在无意的境界上，他就慢慢不知道了啊，就是忘记了啊。那么就是他
已经没有办法像，比如说比较正念在前，正念正知了啊。我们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直多长者，那直多长者在生病的时候，在杂含经里面啊，这直多长者在生病的时候，那个时候啊，天人来跟他讲，他说长者，你发愿做转轮圣王，你就可以成为转轮圣王，依他的智慧福报了。你发愿做转轮圣王，你就可以成为转轮圣王。直多长者马上就跟他讲，做转轮圣王也是无常啊。那所以这个马上他那种无常缘起无我的概念，做转轮圣王也是无常苦空无我的啦啊。所以你看他那一种对于法正念正知的概念，正慧不失。即使当他生病的时候，那我们有时候会这样哦，就是平常没有事的时候，我们会看到，但会有这种无常无我的观念。事情一多了啊，或是比较严重啊，苦乐境界比较多了，慢慢就忘失了啊。那我们叫做忘失初心啊，就慢慢流失了，没有了。那么圣者有一个特点，他就是这个正慧啊，或是初心不忘不失啊，就是要这个正慧已经是得到的结果了啊。那像直多长者生病的时候，即使在生病的时候，他也不会忘失，一切都是无常苦空无我的，观这个五蕴。那么他后来升到五不还天嘛，五不还天，不烦乐天啊，就无烦无乐。他升到那个天上去之后，他马上意念就下来人间听法。那么在他说我不应该一直在这个境界里面，他又下来人间啊。然后你看这个就是一个他一个习惯性，而且即使他换了一个环境，他也不会改变啊。这像儒家基本上，比如说处富贵行勿富贵，处贫穷行勿贫穷，贫贱行勿贫贱，处于敌行勿于敌啊。就是说不管你身在哪里，不管你遇见什么状况，你那一种智慧是不会忘失的。所以他不忧不悔啊，那么不疑不惑啊，对于现象一切法，诸法就是一切法啊，这一切法。那么这一切法基本上就是一切现象啊，一切现象，一切现象，你知道的一切现象不离开所谓的见闻觉知啊，不离开见闻觉知。那么你见闻觉知啊，你看到你听到啊，你所了知的认识的一切现象，那不离开所谓的眼耳鼻舌身意。不离开六根，那么一切现象不离开眼耳鼻舌身意所面对的色身香味触法，那我们就叫做见闻觉知啊。色身香味触法，这我们稍微知道一下。香味触法啊，那我们说是这一切现象。那么这一切现象都是什么？它的本质上啊，就是它有分作所谓的表象跟实相啊，就是真相啊。这表象我们看到的都是表象，就显现在给我们的，但是它有所谓的实相，就真相。那么它实相是无常无我的啊，无常缘起啊，或者我们叫做空啊，无我。我们永远只是在它的表象下啊，我们叫做常乐我净啊，就无常苦空无我啊，这缘起或是苦。那阿含经常说的就是它是无常有为心因缘生啊，它通常是这样讲啊，就无常有为心因缘生，这是阿含经对观察一切法你所要看到的啊，就是叫做无常有为心缘生，心因缘生。那有时候讲无常苦空无我啊，那时候讲这个无常的缘起的无我的啊，无常苦
空无我，或者啊，阿含经常说的就是无常有为，有为就是生灭啊，无常有为就因缘和合的，其实就是缘起，无常有为啊，缘起无常有为，心因缘生，是以这个心的因缘而能够知道的。有为心因缘生，所以为什么菩萨能够一直，即使他要入胎、住胎、出胎，他依然是正慧不失？因为你平常，你平常闻熏佛法的时候，你平常闻见闻觉知一切法的时候，那么你就比如说你知道无常有为心愿生，那么你在观察一切法的时候，你就是从这个角度上不断去做确认啊，不断去思维它，一切现象都是这样。我们说过释迦佛看在菩提树下看到流星，他为什么就见到缘起？如果他没有看到流星，他能不能见缘起？可不可以？一样可以。他看到月亮能不能见缘起？可以。看到太阳能不能见缘起？可以。即使看到一棵树掉下来能不能见缘起？可以。他只不过在那个时候，他的思维、他的智慧、他的智慧已经成熟，所以他其实一切法都是缘起。那流星，流星动生灭的很快，是缘起相；虚空完全不生不灭，它也是缘起相。啊，你看起来是这样啊，那么你一个人也是缘起相，也是无常相。一朵花、一棵树、一座山，也还是缘起相啊。那一切法都是缘起的，一切法都是无常的，那一切法都是无自性的。那从这个地方，你不断的去做确认，不断的去做确认。那么你即使在一切法前面，你也不忘失，啊，就算是忘失了，很快就能够再做确认，啊。那么这个一般就是你不断的做训练，正念正知，正念正知，你养成习惯了，你养成习惯了，啊，你对于你所学的正法，那么你经常都是正念正知，不忘不失。那么如果我们没有，我们就是啊，你没有去努力去受持这个法，懒惰懈怠放逸，善思念不正知啊，我们就叫做思念不正知啊。所以叫你要忆持正法啊，就不断做忆持，欢喜信受，受是要受持啊。那么你要受持这个正法，就是要让你那个法无常有为心因缘生的这个法，你这个理，这个现象，你不管从哪一个现象看，你它都是无常有为心因缘生。那么一件事情的发生，一件事情的消失，一个人，一个人，一件事，一个东西，啊，那么不管是什么，它都是无常有为心因缘生的。你要不断从这个角度上去做确认，一再的确认。那么养这个要养成习惯哦，这个就是如理思维，就是观。啊，那观当然是不是一般的如理思维，是在心非常专注下做如理思维，所以观无常、观无起嘛，观无常、观缘起嘛，啊，那么你从这个地方不断的去做确认，那我们每天眼睛张开，眼睛闭着，睡觉、醒着的时候、做梦的时候，那么不管什么时候，它这个不断在变化的这些现象，那么你。即使在梦中，你也知道它是缘起无常的、有为的，啊，那么心因缘生的。你见到你眼睛张开见到一个人，啊，在打坐的时候见到佛、见到光、见到莲花，啊，眼睛闭着的时候见到种种的境界，都是无常有为心因缘生的。那么你要做这种确认，那么不断不断的确认之后，那么你那个智慧的相就会因为。他非常的肯定就是这个样子，你看这张桌子，虽然他现在看不到无常，但你仔细思维，他还是无常的。顶多50年吧，这张桌子就一定会换掉了，因为坏掉了，啊，坏掉，啊，那你就是这一件讲堂，啊，那500年吧，啊，它也一定会坏掉，但是它坏不是一下子坏，啊，渐渐坏，渐渐坏，
但也有可能一下子坏啊，遇见水灾、火灾、风灾、地震，它也有可能坏，或是也没有什么灾难，但是要盖新的，要盖更大的，它就会我们把它弄坏掉，那么再盖新的，那么一样会有很多的状况，那么包括这个地球，包括这个地球，包括这个银河系，它同样不断在生住异灭当中，就是成住外空当中，所以它不断变化，不断变化。那你从比较容易做确认的东西去做确认，慢慢慢慢，一切的东西其实都是这样。那这个观念你非常的清楚，那么就是说你能够很善于分别一切法的现象啊，这个其实就是智慧，就是一切法你从它的表象看到它的真相，就是实相。那么实相不外乎就是缘起的、无常的、无我的啊。那而且因为实相都一样，但表象因为因缘不一样，所以它有无量的差别相，它有无量的差别相。那每一个因缘不一样，所以差别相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从无量的差别相中看到它无量的缘起相，那么从无量的缘起相里面看到它统一的实相，就是无常、有为、无我的这个真相。那这个是我们现在比如说我们学习佛法，那么不断要就是要理解，就是所谓的智慧，所谓的智慧不外乎就是你能观照到啊，那么这个世间的缘起无我，那么最重要的是观照身心。因为我们的问题不是执着这个世间啊，那么我们之所以执着四个世间，是因为执着这个我，有我才有我所，有我爱才有我所爱啊。那么我们因为有这个对自我的执着，那这种执着不离开常见跟断见，对自我的执着，那么才产生对世间的执着。所以佛法从根本就是从对自我的执着贪爱开始去做处理。那么佛陀说五蕴主要偏重在对自我的执着，那么说六处主要在分析告诉你你是怎么贪爱这些境界的。那么对世间不外乎就是我们感官所面对的，叫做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对外带着色声香味触法，那主要是色声香味触。那个意对法是因为你感官认识了这些之后，由意来做统一的就是了别，然后再做接下来的行为啊，其实是这样。所以佛法依着印度的观念，把这个世间的现象啊分作色声香味触，眼睛所看到的啊，耳朵所听到的啊，鼻子所闻到的，那么这个身体所接触到的啊，嘴巴所尝到的，那这个是我们能认识的。那么超出这一些，我们就去不去论，因为我们也看不到，我们也不知道。那么我们基本上是起烦恼是在我们能够觉知到的范围下，那么它合我们的意，不合我们的意啊，就像我们叫做可意不可意，那么我们就会喜欢不喜欢，我们就会升起种种的烦恼。那么可爱的、可意的、可念的，我们就升起欢喜、赞叹、染着；那么不可爱的、不可意的、不可念的，我们就厌弃、嫌恶、鄙薄。那么不断不断在这一些，不管你欢喜、赞叹、染着，还是厌弃、嫌恶、鄙薄，你接下来要做的事，都是要去巩固它，要去摧毁它啊。那么基本上啊，就是形成我们说的贪嗔痴三毒。那么就开始推动身口意去造作，身口去造作这些恶业，就形成所谓的身口意业。那相续你不知道原理在这里，你相续的去造作，业就会成熟，业成熟了之后就会依业受报，受报当中一定有生有死，生死之中一定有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老病啊，所以就变成八苦。那看你的业，看你的业，有时候善业多一点，那么受苦少一点啊。
那有些非常的少，像你生到无色界天，八万大劫才有生跟死的，生也不苦，死之后才有苦而已。那么如果在地狱，就刹那刹那都受苦。那么就是有一些差别，但是它依然在有肉的范围里面，就是你没有看清楚它啊。那佛法最重要的就是啊，比如说你依这个智慧，你有这个观念，然后你依这个智慧观照，最重要是观照自己的身心，因为它重点在身心以及身心所面对的境界啊。那么对自己的身心产生贪爱，对境界依这个身心对这个境界产生贪爱啊，那个就是我爱我所爱啊。那基本上我们就是无明跟贪爱，那其实是这样子的。那佛法的智慧，佛法的智慧从这个地方就是观察，观察身心，观察世界，就身心世界。那你看那个八大人觉经，第一个就是世间无常，国土为脆，先由外而内，由外而内。阿含经基本上大部分都是由内而外啊。那么六路处基本上还是从外，跟尘世合而生处啊，处具生受想思，受有苦受乐受，不苦不乐受。那么基本上是综合来看的啊。那世间无常，国土为脆，四大苦空，无因无我。世间无常，国土为脆，是看这个世间，我们所处的这个世间。四大苦空，无因无我，是看我们内在的身心。生灭变异，虚伪无主，就是把那个理，无常的、有为的、心因缘生的，你要看，其实这是无常的啊。那么后来他又跟你讲，你就是要这样观，这个就是智慧，这个就是佛教教你的智慧。因为你这样，你就不会执着，你不会执着，如是观察，见离生死，这个就像解脱。因为你没有智慧，你如果不晓得这个道理啊，那么你即使天天念佛啊，天就持咒啊，拜佛拜忏啊，那么这个做了很多的修行的功夫，但是依然啊不能像解脱。为什么？因为解脱就是最主要的，一切贤圣皆以无为法而有差别啊。那么解脱主要就是要把生死的根源。生死的根源断掉了，你就决定会得解脱啊。我们说入圣流啊，比如说正出果啊，出果基本上就断分别我见啊。那么分别我见之后，你看出果正了出果之后，他唯一要做的事就是薄贪嗔痴啊，就是薄贪嗔痴啊。那么继续向俱生我执、俱生我见，断俱生我见，那么断由我俱生我执升起的对这个世间的染着，渐渐薄，渐渐薄，啊，那么你看他的目的就是薄贪嗔痴。那么我们现在不用做到，我们现在虽然还没有证出果，但一样要是做薄贪，因为你不一定要你要证到出果，你才做出果要做的事，不是你还没证到出果，你就跟证出果的一样做这一些事，因为这个就是你这一条路修行这一条路必须要做的。啊，不管你有没有是圣者，你都是要这样做的啊。即使你已经没有贪嗔痴了，比如说你精进啊，即使修福报啊，那么即使你已经福报圆满了啊，你已经是无为了，他依然是精进，依然是不断在修福报的啊。那这个是我们稍微就是对于所谓啊智慧这一件事啊。那其实每一个人都可以有智慧啊，那每一个人都可以解脱。那这个是所谓一切众生皆有佛性，一切众生毕竟成佛啊的最主要的概念，就是每一个人其实要拥有智慧不是那么困难啊，那么要获得智慧也不是那么困难，你只要方法正确，那么坚持相续啊，不断的观察，那么我们叫做闻思修，闻思修，那最后终于能够见法、得法、知法、入法啊，基本上是这样的，那就是不断的去观察。那菩萨之所以，你看一般人最容易迷失的，就是在入胎、出胎、入胎、住胎、出胎。一般人最容易迷失的，就是在入胎、住胎、出胎，啊，他会迷失，啊，那么但菩萨不会。但是菩萨之所以在入胎、住胎、出胎不会迷失，那是因为他平常在见到境界的时候，因为我们面对境界，那有点像是入胎嘛，面对境界
啊，面对在这个境界里面，不管是好还是不好的境界，我们在境界里面嘛，我们的心生在这个境界里面嘛，染着了，这个就是入胎嘛，类似了啊，就我们的心面对这个境界的时候，我们染着这个境界了，就住胎嘛。那么境界离开了，境界升起啊，境界升起的时候，我们染着在这个境界，境界消失了，我们依然还染着在这个境界。比如说这句话，这句话人家骂我们的时候，那我们怎么样？我们开始对这句话反应很大，那么一直这句话一直在我们的脑中回响，那么那个话已经没有了，但是它还一直产生影响啊。那么所以他就这个时候，当他在境界迷失的时候，就好像我们入胎迷失了，入胎住胎，即使出胎了就完全没有了，因为你没有那个正念。那么如果你平常养成这样的观念啊，那么你可以观察，不管好不好的境界，不管好不好的境界，都是无常有为心因缘生的。那么你非常的清楚，偶尔会妄念啊，其实我们没有那么大的力量，但是力量是训练来的，力量是训练来的啊。那么你不断的这样观察，久了久了，你妄念思念的妄念跟思念的情况就会减少，渐渐你就不妄念不思念啊。那么所以啊，那么像儒家也讲啊，君子无终始之间为人，他心中的信念就是仁爱人道，他只有在一顿饭这么长的时间里面，就不会很长的时间他会妄念会失去而已啊。那么所以即使他在生命攸关的时候，他也不会忘记啊。所以后来有讲自是人人啊，有杀身以成仁，就牺牲自己的生命以成就这个道啊，无求生以害人，不会为了啊在性命攸关的时候，那么会损害他那个初心，会损害他那个信念，不会。那么即使在境界很强烈的时候，你对于这个境界啊，一般的人容易在境界强烈的时候，或是跟我们啊比较有关系的时候，那么我们很容易迷失，很容易被他牵着跑啊。那么讲到别人都不好，我们只是会啊听看而已。可是如果那个人是在说我，或是看到别人受苦受伤害的时候，我们啊，那么也只是观看而已，影响不大。那个人如果是我们呢？看到别人啊要往生的时候，我们也只是叹息而已。那么如果那个人是我们呢？啊，所以我们在面对这些境界的时候，那么你要有很强的这些观念，你的这个学习来的佛法无常有为心因缘生的这一种智慧，你要时常提起，一开始要不断的策励自己啊，而且要不断的提醒自己啊。那所以佛法很重觉察，那么你这个觉察的心不失，觉察这个世间，觉察自己的心念，那么不断的觉察，而且清清楚楚明明白白，那么要养成这个概念。我们说观呼吸也不过就是训练你觉察的能力，因为呼吸就是我们的身心世间，它只是其中之一而已啊。那所以它是训练你那个心，正念的心，正念正知的心不失。那么你后来必得还要把这个理带进来，就是无常有为心因缘生，就是缘起的，缘起的世间，缘起的身心，缘起的变化。那么你不断的去觉察它，那么所以你才能够养成那种智慧的养成。佛法的修行不外乎都是智慧的养成，乃至于戒跟定都是啊，为了让你智慧可以成熟。那么智慧其实就是观照世间跟观照身心的智慧啊。那么你要了解一切世间啊，那么身心世界都是缘起的啊。那这个是修行上一个核心啊，就是一个重点。那你只要朝这方面不断去观察，你就会渐渐有智慧。那这种智慧有可能让你
啊，就是久了久了，它变成一种业，变成一种习惯，那么它就产生一种力量。即使你在入胎、住胎、出胎的时候，你也不会忘失，啊，你也不会忘失。那所以菩萨为什么能够意念不失？而且就是意念不失，其实不失的，那我们一般是业力，或是这个怨恨啊，或是这个烦恼不失啊，就是会带着走的嘛。啊，一业一习惯一念嘛，那么你的业，你的业是无漏业、清净业，你的习惯啊是思维啊智慧的习惯、慈悲的习惯啊，你的念，你的念是坚固不退的菩提愿，那么这样它是其实是不会丧失的啊，而你不是啊那一种啊那一种世间的那一种业习惯跟愿啊，不是。那你只要了解到这个道理，其实你会很清楚到底要怎么修行啊。其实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件事。那如果没有啊，你天天敲木鱼，敲到那个木鱼破掉了，我告诉你，你见识啊，那么就算你见得跟你见得跟这个跟这个竹林精舍啊，跟这个奇缘精舍一样啊，那里面住的都是阿罗汉，你供给那么多阿罗汉，那你也只有福报。那么福报大并不代表福报大可以转成智慧，没有啊。释迦牟尼佛也说过，他过去修的福报也很多，做过天王啊，不过现在也都没有了啊，因为会随着无常，没有，只有智慧不失。福报啊，你享用了就没有，享用了就没有啊。那你每修一次福报，你就享用一次，那福报没有了，你才离开的嘛。啊，比如说你升到天，你升了很多福报，修很多福报，你会升到天啊，给你做天王啊，给你过50万年的福报，想完了、啊、用完了、啊、也没有，回来再重新啊。那么所以六祖才会说啊，业若来时，福何可救？所以一定要最重要的啊，要修智慧。但是也不是说那这样不用修福报啊，没有福报啊，会有很多障碍。那尤其菩萨道如果没有福报，很难利益众生啊。那么所以啊，这个但是最重要的还是般若了啊，般若为道。那般若其实就是知缘起的智慧。那我们还不知缘起，要先观缘起啊，那见闻觉知嘛啊。那么你要不断的啊，不断的去了解。好，那么这个是说到啊，我们说到这个为什么他入胎、住胎、出胎啊，那么他都可以不失，如实知，如实知什么？如实知因，如实知果，啊，就是佛法最重要的就是如实，就是一切法如实，如其事实，啊，那我们往往只看到片面的，不是全面的，表面的，啊，不是，就是表象的，不是真相的，啊，不是实相的。啊，所以你必须要这样去啊去理解。好，那这里是讲到啊，那么入胎、住胎、出胎啊，那么都能够如实知，那我们就要理解啊，其实这个智慧是从他过去生中修行累积延续来的啊，所以他自然有这种能力。那我们其实如果现在开始培养，其实也会有。好，那看第八，菩萨出胎32相具足，出胎有32相。他说，菩萨满10愿，正慧不思念，啊，就10愿。我们说10个月就300天啊，大概有43个期啊，因为他现在都一个期一个期，前面第一个说一个期两个期啊，那么总共如果要算的话，有43个期了啊。那正慧不思念10愿，出胎啊。行7步，发口言：“是我末后生。”这个是简单讲。那这个我们前面已经有说过了啊，我们可以看一下13页、16页，我们看一下，回头过来看一下。13页啊，你看，也是第三这里啊，菩萨出生时放大光明，普遍十方，行至7步，四顾观察，作狮子吼而说：“我身胎已尽，是罪末后生。”我已得解脱，当复度众生啊。那么所以你看，他一出生他就说我是来度众生的，
那我们上次不是有说到啊，这菩萨成了佛之后，想说不要度众生，有没有啊？那所以说，这个其实他就是来度众生的啊。那么他怎么会说我不要度众生呢？啊，度众生，众生难度了，我说了也是白说。那所以这一些，如果我们把它配合起来看，那基本上就是说，梵天要由梵天来前转法轮啊。那么这个基本上是摄受当时的婆罗门教啊啊。好，那再看十六页，这个是十三页，那十六页又讲一次啊。十六页在哪里？我看十六页第几行？好，第三行啊，一样，他这里又讲一次：佛出生时堕地行七步，口自发言，言尽辩末，就是他只讲一次，讲一次后就不再讲了。但是我们说过啊，这我们说过，有的经讲到啊，本来走七步啊，往哪里走没有讲，后来有固定啊，往哪里走啊，往东边走啊，那么后来啊，就又讲啊，就是说要往一个地方走。七步讲一个四句偈，后来变成往四方走，往六方走，往十方走，啊，那么各讲一个四句偈啊。那我们很明显看到这个就是，啊，不断佛弟子慢慢就是就加一点加一点加上来的了。好，那所以他这里讲啊，那么十六页这里也一样，那么讲完了就不再讲了，如珠婴海不行不语啊。好，再翻回来啊，所以他这里讲啊。他这里说行七步发口言是我末后生啊，就简单讲好，乃至啊，就是出生，从他出生的这个相一直到啊，那么将是相时，就是这中间其实他出生了之后，然后有这样的相，那这样相之后就是有这样的自己讲话，然后这个说了一个偈，说要说他是最后生要度众生啊。那一般我们的说法就是天上天下唯我独尊啊，就一般的说法就是一手指天一手指地，那么讲天上天下唯我独尊啊，那这是我们一般的说法啊。那经典里面讲的就是啊，就一个四句偈啊，这个是我最后生我要来度众生的。那么乃至就中间啊省略啊，将是相师啊，那么给相师看的就是他的相啊，那么让就是以这个三十二相啊，让那个相师去就是看相的人，那一般就是阿斯陀仙人，然后一大群人啊。那么这个也是传说了啊，但是应该有事实的依据，就是说，因为古代的人基本上都是这样的啊，会请那一些我们所谓的仙人啊。仙人基本上有两种意思，那么佛也叫做仙人，那基本上就叫做得道的人，得道的人。啊，那像佛也叫做仙人、古仙人、大仙人，但是有一些仙人不一定是解脱者啊，就是说印度啊，那么把得道的人或是求道的人啊，基本上都叫仙人。那么将是相师啊，这些请这些仙人来看相啊，相师就是看相的人了啊，那其实就是仙人。那我们说的就是比较熟悉的就是阿斯陀仙人啊，那他不是请一个，他请很多个。啊，那所有的人看到这个悉达多的像，都说啊，这个小孩子有三十二相，啊，像这里讲的，奴观我子时有三十二大人相否？啊，若有三十二降举者，是因有恶法啊。那么若在家，当为转轮圣王；若出家，当成佛。啊，那么这个奴观我子啊，那好，就变成是净化王讲的了。那实际上应该是仙人来讲，那跟净化王讲，你的小孩子有三十二相啊，一开始是这样啊。那么大部分的仙人，很多人来啊，很多仙人来，那么就是很多修行有成就的人啊，那么来，那么都说这个小孩子有三十二相，所以他未来就只有两条路，要不是成为转轮圣王啊，那么就是成为佛陀。啊，法王，啊，就只有这个。那么阿斯陀仙人、斩钉截铁的说，这个小孩子一定会成佛，啊，一定会成佛，啊，基本上是这样。啊，那个时代没有佛，也不能讲没有佛，因为有很多自称觉悟的人，有很多自称觉悟的人，乃至
啊，应该是比佛陀还早的大雄，耆那教的教主，啊，就若提子，那么也自称是觉悟者，啊，那么其实觉悟者就是佛的意思，啊，那这个这些仙人跟金光王讲了，金光王就问啊，这我的小孩子真的是有32相，啊，那么在家。如果在家是做转轮圣王啊，转轮圣王就是统领世界的王了，啊。那我们这可以看作是统领印度的王，啊。那么在地球的历史上，啊，已知的历史了，啊，未知的我们不知道。已知的历史上还没有统领世界的王出现过。我们说的是统领世界哦，秦始皇只是统领中国而已，亚历山大啊，虽然横跨啊，就是。接近统领这个世界的就只有两个嘛，啊，一个就是亚历山大，一个就是元朝的啊，这个蒙古人的这个叫做成吉思汗，啊，他国土是最大的，就亚历山大也是啊，横跨就是非常大，大片都是后来都是他做王，但也没有统领世界，啊，至少都没有统领过非洲这一块啊，那其他的也没有，那么。元朝的皇帝成吉思汗也是啊，创立了大概是也是非常大的一个帝国啊，但是也没有统领过世界。那么未来有没有可能统领世界呢？是有可能的啊。为什么？因为未来这世界的紧密度啊，那么就是有类似像这个世界是由一个人来统领的啊，也是有可能的啊。但是历史上还没有真正有所谓的统领世界的王。但是啊，这里的比较接近是统领印度的啊，那个印度就是世界啊，像中国也是一样啊，这整个中国那个时候就认为是整个世界了啊，率土之滨啊，莫非王土啊，那么那就是看到的人都是国王，都是我的子民，看到的土地都是我的土地啊，那其实世界何其大啊，那但是就是像我们说的阿育王。阿育王就被号称为转轮圣王，那阿育王就是统领全印度的啦。阿育王就是统领全印度的，而且他以十善来教化这个世间，啊，所以阿育王就大概就被称为就是转轮圣王。那么，但是从真正意义上的转轮圣王来讲，啊，世界还没有出现过，啊，所以这个基本上啊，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看作啊，可以去统领整个印度的啦，啊，转轮圣王。那如果出家的时候啊，他会成佛。好，那么这些我们说大部分的相知都这么说。不过阿斯陀仙人啊，那么传说了也是传说了啊，说这个小孩以后一定会成佛啊。那诸相师言，地天太子十有啊，那么32大人相。若在家啊，当作转轮王；若出家，当成佛。那么国王啊，就说啊，那么何等32相？那这里啊，这里有讲到这个地天太子啊，其实就是这个悉达多了，指这个悉达多而已啊。那么这个说这个太子啊，那确实是有32人相的。因为他跟他讲，这个小孩子有32相，那么32相的只有两种状况，要不做转轮圣王，就是做佛。那么金光王就问：“真的吗？”啊，那么这些相师就说是真的。啊，那么国王就问：“那什么叫做32相？”好，那么底下就是32相的这些。那我们如果要仔细来看，那么这三十二相不可能这个小孩子身上都有，啊。那我们一个来看就知道，所以32相也只是一个概念，它不是真实有这32相，啊，因为刚出生嘛，啊，我们说最明显的就是一出生不可能有40齿，啊，小孩子出生是没有牙齿的，你说出生会讲话，老实讲有，出生就会讲话的确实是有，啊，那出生会走路的就很难见到，但是出生就会讲话的其实是有的。啊，这个世界上还不是只有一个两个，啊，那出生会走路也有可能，也不是不可能，啊，但是出生牙齿就长满40齿的，那是不可能的，啊，
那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啊，就二十二相是四十齿相，牙齿有四个相，但我们仔细来看，出生不可能有三十二相，是不可能的啊。不过我们说三十二相，大智论里面也有讲，也不一定要三十二相，就是大家看到的相好，有几相就是几相，就是大家的认为啊，就是这个是殊胜的。好，那这一些相我们看起来，这一些相我们看起来，其实对一般的人来讲，它并不一定是好相啊。那第一个就好了，第一个足下安平立相啊，他说足下一切着地，见无所受，不容一针，就是我们的脚是这样的嘛。那我们踏上去不会，我们的那个脚底下有那个弧度嘛，它不是整片的，像一块面皮贴在这个锅。贴在这个地上，这好像比如说啊，像这块布完整的贴在这个地上，那么我们踏下去的时候，基本上它中间就是脚这边有一个弧度，它不会完整踏上去。那这里的足下一切着地，见无所受，就是它的脚我们叫做扁平足了，而且还扁的平的够圆满。那么踏下去的时候是圆满的印在这个地上。整个脚的脚型是圆满的，我们没有办法把整个脚的脚型都印上去了，啊，但是它是整个脚平的，整个脚平的，啊，那么所以这个平的当中，见无所受，中间没有高低差，没有凹进去的地方，不容一针，即使是一根针那样的高低差都没有。那我们比较说的是，就比如说扁平足类似像这样，但扁平足也不是完全平的，也不是的。啊，但是这个是第一项，那第一项是从脚开始讲，从脚开始讲，一直往上讲，一直往上讲，啊，非常，比如说这样的，啊，那足下二轮有千伏往合，啊，那么往骨了，千伏往骨，啊，那这个三世具足，自然成就，啊，不待人工。诸天公司毗手结膜，不能化作如是妙相。这毗手结膜我们前面讲过啊，就是善巧天呐，就是非常善巧啊，他能够啊把这个脚啊那么刻画，那么成这个轮相啊。有传说这个提婆达多啊，也希望自己脚下有这个。有这个法轮相啊，所以他就叫那个工艺师啊，做一个铁，然后用红红的把它印上去。就我们现在如果有，那就是刺青了。那以前没有，就做一个铁的模子印上去，结果脚烂掉了，啊，也有这样的传说啊。不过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我们不知道了。不过就是有这种传说啊。那么他说自然成就啊，不带人工，即使是最善巧的工艺师，也不能够制造出这种像。就是他的脚底下有法轮像，那我们去看到那种法轮像还蛮复杂的啊。我们看到那个佛陀的这脚下的法轮像还蛮复杂的啊。他说：“何以故不能？是毗所结膜，诸天公司，就诸天天人里面最善巧工艺的啊，叫做毗所结膜啊的诸天的工艺的这一些人，不隐没智慧。”是轮相善业报啊。那么不，他这里主要是说啊，那么这些我们先看底下的，是天工艺啊，就是这些毗所结膜天很会做工艺的啊，是报德智慧啊，是轮，他说不一样啊。那么这个他这个智慧并不是啊，佛陀这个轮相的智慧啊。好，我们先下课好了，你要再继续讲。
好，我们继续来看。他说到啊，他为什么啊？为什么这个诸天公司毗熟结盟啊，不能化如是相？他第一个啊，先说这个毗熟结盟诸天公司不隐没智慧啊。那这个在大毗婆沙论里面啊，叫做他这个智慧是无复无忌的啊，他基本上是他没有特别啊，就是有那个作用力啊，他就自然而然报德的，是这样的啊。所以后面说是报德的智慧啊，是无，所以大毗沙论把它说是这个叫做无复无忌了，叫做不隐没智慧。那这个菩萨的这个轮相，它是纯粹是净业、清净业所感召得的啊，所以这个是行善根智慧德啊。所以基本上下面那个是在解释上面那个啊，报德的智慧啊，那基本上是不隐没智慧啊。那行善根智慧所得的，这个是善业报德的啊，基本上是这样。好，所以你把下面那一句跟上面那一句对照看，基本上大概知道他在讲什么啊。那好，那是毗熟结盟一世得失智慧啊，那么就是他知道怎么样啊做这些公益了啊。那轮相是从无量劫智慧生啊，就来说他的差别。所以毗熟结盟诸天的工巧师，他没有办法化作这个东西，何况是其他的。那么所有工巧最厉害的啊，他基本上就是这个道立天底下的这些工艺师啊。好，那所以何况是其他的啊，这些工艺师啊。好，第三个常指向啊，先常端直啊，就是这个手指啊非常的细啊，细长啊，而且很直啊。我们看那个印顺导师的手指啊，稍微有这种像啊，就很细很长啊。那有就是每一个人的相不太一样了啊，先长端直，次第薄好啊。那这个基本上啊，其实就是啊，我们看底下眼好啊，就是非常的好看的。好，指节参差啊，就是一节一节啊，非常的明显。好，那第四个足根广平啊，那后脚的足根。啊，那这个跟第一个足下安平立相其实也是有关系啊，因为它的足根也是既广又平，很大。那释迦牟尼佛的身高好像是一般人的两倍啊，两倍啊，一般人的两倍了啊。所以世界最高的大概好像有240几公分，清朝有一个好像就是240几公分啊。那姚明不知道多少公分，姚明好像200多公分。啊，就是说很长很高啊，常人基本上有大概很长。那一般来讲，如果要说一般人的两倍的话，一般人如果是一百啊，给他160公分好了，那两倍也要300多公分呢。啊，不过释迦佛长得非常高大，那么这个倒是一致的记载啊，但是到底有多大啊，就我们就不清楚了啊。不过你如果看他那个脚趾长。脚印啊，那也是做得非常大了。好啊，不过我们知道它很高大就是了啊。那手足指往望相啊，如燕王，张指则现，不张则不现啊。那么这个往望相说起来也是，就是有那种啊，就是张的时候有这种啊，有连在一起这个往慢啊，就是一条一条的这种线啊。那这个详细哦，其实32相各个经典讲的也不太一样，32相有些讲的不太一样啊。不过这个是啊，大智论里面说的啊，我们就参考啊。就是说这些相好是不是一定是这样呢？其实也不一定。不过当这个是当时印度人认为殊胜的啊，殊胜的一些相啊，手指柔软相啊，说是如细节颇脆。啊，就是非常好的。如果我们说的就是类似像就是很软的布了啊，却是那个最柔软的啊，心那个鸟类心生那个羽毛
啊，最细的那个毛啊，那个叫做喙啊。那它底下也有啊，这个一般叫做如多罗绵啊，细软极为柔软啊。那胜于身分啊，就手足其他非常的柔软啊。那么足肤高满啊，以足到地不广不狭，足下色如赤莲花，足趾尖网啊，及足边色如。色如真珊瑚，啊，趾爪如剑刺头，啊，足肤上真金色，足肤上毛青皮琉璃色，其足言好，譬如杂宝髻，啊，那那么种种装饰，啊，其实三十二像我们参考就好了，啊，不用太认真去，就是说它其实它不一定是这样啊，就是说，但是它就是。就印度当时啊，那么认为的非常好的啊，那实际上到底是怎么样？老实说，我们也不知道啊。而且佛陀不允许人家做他的像啊，佛陀不允许做像啊，所以佛陀时代是没有佛像的啊。那么所以都是用菩提树啦啊、脚印啊啊，那么法轮啊来代表佛而已啊。那后来才有所谓。啊，佛灭后才有佛像，啊，那有些传说是佛去倒立天啊，那么开始有做那个佛像，那个是传说，那个不是事实，啊，那佛到底是怎么样？其实老实说，我们是不知道啊。不过长得很庄严，那应该是没有错的啊。那第八的啊，这我们稍微看一下就好了啊，就不用一个一个去研究了。依尼言啊。这个叫做依尼岩唇像啊，如依尼岩入唇啊，随次拥仙啊。那么底下有注解啊，这个大腿骨了啊，手啊，脖是手腕啊，肩它底下有讲啊，这个脖是身体肩以下。手腕以上的部位，啊，那有所谓的上脖下脖，啊，那么唇啊，它两个字很像啊，那是不一样啊。那这里写的是唇，啊，那唇是鬼土骨土骨那骨骨啊，那所以这个是我们，因为它既像唇又像脖啊。不过，如果照这样来看，应该是，啊，应该是从手开始讲，啊，就手这只手啊，好。那再往底下看啊，正立手摩西像啊，所以他这里都从手开始讲，不符啊，从脚讲到手了啊，那底下是脚啊，脚讲到手啊，所以他这个唇是指应该是大腿骨这边啊，然后这里讲手，那也有可能是手了。啊，手腿骨啊，好。那么正立手摩西像，不扶不仰，以掌摩西。啊，这手非常长，啊，手非常长，啊。那么一般我们手没到那么长啊，那就是他站直的手可以摸到他的膝盖啊。那阴长相啊，这阴长相比较特别啊，我们叫做马阴长相啊，比如调相善宝。马宝，啊，那他底下有问啊，没有很多像顶多像只是叙述而已啊，没有问题。那这个因长相特别啊，为底下有个问题：若菩萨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时，诸弟子何因缘见因长相？啊，那么他说为度众人绝众一故，是因长相。啊，那复有人言。佛化作马宝相宝，四诸弟子，我因长相亦如是，啊，就示现马跟相。那么因长相就是他的这个男性的特征啊，是说起来的，是看不到的啊。那个马也是这样啊，啊，所以叫做因长相啊。那十一个啊，那也有传说啊，这个佛要入灭的时候。
很多人想要看阴阳相啊，那这个阿难啊就把佛的这个盖的这个掀开，袈裟掀开给大家看，所以被大家是喝着啊，那也有这种传说了啊。好，那么十一个身广长啊，如泥居如绿如土啊，菩萨身起为中，四边亮灯，这个是广身广长啊，舌毛向上下，毛上下。身有诸毛，身而皆上向而啊，我们来看这个字，上向而字啊，那字基本上就是幼稚的字，就非常的柔软了 啊，就非常的细了 啊，基本上是这样啊，就毛非常的细软啊。那么一孔一毛生相啊，毛不乱青琉璃色，毛又迷向上向啊。那我们知道就好了啊，啊，就是很顺啊，啊，这毛都是非常的柔顺啊。那第十四个金色相啊，那么何等金色啊？什么叫做金色相？那皮肤金色相，因为印度人种基本上比较雅利安人的话，因为佛陀到底是蒙古人种还是雅利安人种，也有不同的说法哦。那么蒙古人种比较是黄皮肤的，雅利安人应该是比较白皮肤的，那印度人的原住民是比较黑皮肤的啊。那金色相，如果金色相那应该是比较啊黄皮肤的啊，但是就是世界的人种就几种而已啊，棕色的啊，没有金色的，棕色的，黄色的，黑色的，白色的，啊，大概是这样啊。那么他说，若铁在金边，则不现，就是铁有那种颜色啊。那但是放在金旁边就不见，就没有特别显现出来了啊，因为金比较亮嘛啊。金现在金比佛在时的金则不现。那我们现在看到的黄金啊。跟佛在时的那种金色，你把黄金放到佛的身边，那就看不到那个金的颜色了，因为佛的身色金色更亮，就好像你把手电筒的光放到大太阳底下，就看不见那个光了。手电筒的光跟太阳的光怎么能比啊？你把萤火虫在黑夜里面很亮，你把萤火虫放到白天来飞，你都根本看不到它的亮啊！那是像这种比喻了。啊，佛在时金比阎浮那金则不现，啊，就阎浮那金啊，就更亮。阎浮那金比大海中转轮圣王道，啊，就是我们说现在的他现在的比喻是比喻那个金而已，还不是比喻佛啊。他说现在的金跟佛在世时候的金不一样，佛在世时候的金还是黄金哦。那我们刚才就是说，你把佛的这种金色身来比的话，那么。如果依经典来说，即使是太阳都没有佛那么亮啊。那现在是一个一个比，现在的黄金比佛在世时的黄金，佛在世时的黄金是比较亮的。佛在世时的黄金那个时代啊，比因为写这个大智的人已经是佛灭后很久了啊。那么龙树是150年的左右的人嘛，二世纪嘛，佛是西元前。四世纪、五世纪的嘛，大概已经过六七百年啊，那么没有，已经西元前500年，它是西元后啊，这已经过六七百年了啊，一世纪啊，已经过六七百年了啊。那这个阎浮那金比大海中转轮圣王道中金沙则不现啊，就转轮王中金沙比金山则不现，金山比须弥山则不现，须弥山的金啊。那么如果太阳照下去，那个山真的会变成看起来像一座金山，真的会这样啊。如果你有仔细观察的话啊，太阳的光照到那个山，那个山有时候看起来就像一座金山。嗯，那么金山比须弥山则不现，须弥山金比33天、33诸天的璎珞金则不现，33天的金
比夜摩天的金，夜摩天的金比多帅天的金，多帅天的金比他化自在天的金，啊，这化自在天的天金，化自在天的金又比他化自在天的金，啊，就六欲天了，啊，那么他化自在天的金跟佛的金啊，就菩萨身上的颜色的金，啊，就超越一切了，啊，他一个一个比，那从最那个以前的，就是现在的金跟佛时代的金，然后比到跟佛身上显现的金色，那所以不能比了啊。那这个当然我们觉得这个是比较一种啊，就是一种印度人很习惯啊，就是一个一个比，一个一个比啊。那讲来讲他的殊胜了，来讲他的殊胜，所以他说那。因为佛的金色相到底是什么样的状态啊？他其实是要讲他是无比的殊胜的啊，没有办法比的殊胜的啊。那么第十五个湛光相啊，就是佛的身边皆有一湛光啊。那么佛是在光中端严第一啊，如诸天诸王宝光明净啊。那么这所以我们化佛像都会有那个光旁边都有光啊，那么菩萨的光、佛的光啊，那么如果我们从现在来看，那基本上就是一种能量。那每一个人其实都有。如果仔细来说的话，严格来说，其实每一个人都有光，生命本身就有能量啊。即使是无生命的树木啦，或是石头啦，基本上它也有一种我们叫做气场，就是那一种，应该如果我们用不同的仪器来看的话，应该都有光，啊，那但是我们看不到而已了，啊，那就是你恶业越重的话，那么也有所谓的黑光，啊，那基本上善恶业，那种光是不一样的，光的程度，啊，颜色，啊，大小，它是不一样的。那这个跟人身上的这个智慧慈悲不一样，那么智慧的光跟慈悲的光应该也不太一样啊。那么有种种的了啊。那其实光就是一种能量。那世界一般来讲，我们说就是光的粒子啊。那就是说，那光到底是粒子还是一种波啊？那现在讲的有点不太一样啊，就是说它有可能既是粒子又是波。好，那他说这个有湛光相。好，那这我们大概稍微知道啊。其实我们说生命本身都有光，生命本身都有光啊，但是它那个光被限制住了，被烦恼覆盖限制住了啊，所以你要不断去开发啊，然后让你这个光啊，那么佛法都是用这个，就是让这个光不断的扩大了啊，那能量不断的加强啊，那佛法基本上都用。光来形容智慧，都用光来形容智慧。好，细薄皮相啊，尘土不着身啊，就是佛的身上啊，那不会脏啊。那这个我们也不是很清楚，但应该有这种能力，因为我们看虚云老和尚就好，虚云老和尚他一年洗一次澡呢。啊，我们看到他一年只洗一次澡，就是他身上也不脏也不臭，啊，那他就是有这种能力啊，有这种业报，嗯，啊，那有些是说，你说啊，这个有些你住西藏的啊，那是太冷，可是他身上会有味道，会有油，会有油垢，他不洗澡是身上要有那种油来保护他，啊，但是他们不是啊，就是说他不会有污垢，不会有垢，啊，不容易浊，如莲花叶不受沉水。啊，一样啊，他是说尘土不容易附着在身上，啊，我们相信是有这种业报。有的人就是比较不容易脏，而且也不会有味道，啊，那有些人就是容易，啊，那这个跟业报其实有关系，啊，那若菩萨在干土山中惊醒，土不着足，那赤脚嘛，啊，在走，啊，但是。基本上是这样说了啊，因为佛陀出去托钵回来也是洗脚，啊，我们看托钵里面啊，那么金刚经里面啊，回来也是洗脚，都是要洗足。那么你说完全不沾
这个是比较不容易沾，倒是有，啊，因为这个跟皮肤的肤质有关系，啊，但你说完全不沾，可能就是这个是讲的就是比较过了，啊，那但是说他这里讲是说，他是说在干土，啊，那如果湿土，那当然就会有时候会粘在里面，啊，那三中惊喜，他皮肤不容易粘着那些土，啊，那这是有的。所以他说在干土山中惊醒，啊，土不着主，随南风来吹破土山，令散为尘，乃至一尘不着佛身，啊，那么当然就变成，啊，就比较 特殊境界了。那么七处龙满相，十七，啊，有七处龙满相，啊，就是都是饱满的，龙满就是饱满，啊，那么手足肩项七处皆龙满端正，色净胜于身体，啊，十八两腋下龙满相，啊，这个也是饱满，啊，不高不深，腋下。十九上身如狮子相，啊，就是有威严的，啊，十二二十大慈身相，一切人中身最大而止，啊，有他非常高大，啊，这佛非常的高大，啊，不过一般来说不只是佛这样而已，有一些人也这样，啊，所以我们说难陀也有三十相，啊，只有没有那个马英长相，啊，没有那个髻，啊，顶上有髻，啊，是他只有两相没有而已，啊，那么也是有三十相，啊，所以也不是只有佛有这样，啊，不过即使都一样三十相，佛的三十相仍然比阿难，啊，难陀的三十相还好。那么转轮圣王也有三十相，啊，转轮圣王也有三十二相，所以他也不一定只是佛有，啊，我们转轮圣王有三十二相，啊，所以三十二相其实并不完全是这个了，老实讲，啊，那么你说这个有一些是这个相必须要有那个智慧才有，转轮圣王也没有，也不是转轮圣王，也不是圣者啊，啊，所以后来就会强调，啊，并不是三十二相就是佛，那但是佛一定有三十二相，啊，会有这样的一个观念。好，那我们就我们说参考了啊，因为各个经典经论说的三十二相其实也不太一样。那这个坚圆好像，啊，一个大慈身相，一个坚圆好像。好，那底下第二十二有四十尺相，啊，那不多不少，愚人有三十二尺，身三百余骨，头骨有九块，啊，菩萨有四十尺，头有一骨，啊，菩萨尺骨多，头骨少，愚人尺骨少，头骨多，啊，异于愚人身，跟其他人不一样。那我们说小孩子出生不可能有四十尺，啊，那释迦佛刚出生就带有四十尺，啊，那是不可能的，啊，所以至少牙齿这四项基本上是没有的，但他这里的牙齿只有三项，啊，只有三项，那一般有四项，啊，那么这里有四十尺，啊，齿齐牙白，啊，那么齿齐就四十尺都非常整齐，啊，那无出无隙，不出不入，啊，齿密，啊，那有些是齿密也是一项，它这个齿齐跟齿密放在一项里面，啊，那么人不知者未为一齿，啊，齿间不容一毫，啊，那牙白齿白，啊，就是齿有四十齿，而且非常整齐，而且 排列非常密，而且非常白，啊，大概就是这样，啊，那这里就列三项，啊，牙白乃至胜雪山王的光，啊，就讲它非常的白了，啊，第二十五狮子颊，啊，那么就是它的脸颊了，如狮子兽中王平广颊，啊，它的脸颊非常的广平。第二十六魏中德上位相，好，那这个魏中德上位相，啊，就是他吃一切东西都很好，那这个出生的时候也看不出来啊，
出生的时候他这个小孩子吃什么是最好的，他怎么知道？所以这个也看不出来。所以我们说三十二相是一个概念。你说啊，你说那个仙人来看这个小孩子有三十二相啊？没有，那不能，因为第一个牙齿就没有，第二个他的那个吃东西好不好吃，他刚出生他怎么知道啊？然后而且他哪里知道他有三位相啊？那也要，但是从这个是从应该是印度人的文化里面啊，说有这样，就是他不管吃什么东西都很好，很好吃。有人言啊，所以这里有时候有人言，佛以食着口中，是一切食皆作最上位，何以故？是一切食中有最上位因故。啊，无事相人不能发其因故，不得最上位，就没有这样相的人啊，那么就没有办法。就是他这个东西吃下去都会变成美味啊，基本上是这样的。复有人言啊，就还有不同的说法。若菩萨举食着口中，是食咽喉边两处留住甘露，和合诸味，是味清净故，名味中得善味。啊，就是他不管怎么吃都很好吃啊，啊，不管吃什么东西都会很好吃啊。那确实有一些人不管吃什么都很好吃。啊，也确实有啊，但也有一个局限啊。那第二十七大蛇相啊，那么这个大蛇一般不讲大蛇，叫做广长蛇啊。是菩萨大蛇从口出，覆一切面分啊，就是广长，那这里叫做大蛇啊。那么大蛇听起来比较难听了啊，就是我们讲广长蛇听起来好听多了啊。既广又长，它不是长，它广啊，它非常广大，伸出来可以覆盖它的脸啊，这个就不容易啊。很长的话，很长的话啊，那就不一定啊。有些人舌也很长，可以伸到很长啊，可以伸出来弄到鼻子，有些人是可以的，这种人还不少啊。那所以，但是广的话就很少啊，所以覆一切面分啊，乃至法髻。他的意思是说，舌头伸出来可以把脸盖住，甚至盖至头发，到头发这里啊。那么若还入口，口亦不满，伸进去啊，口也不会满啊。就是说，所以啊，他这个有所谓的广长舌相啊，这里叫做大舌相。啊，第二十八梵声相，梵声就是他出声音啊，非常好听，如梵天王五种声从口出啊，一声如雷。啊，二清澈远闻，啊，闻者悦热，啊，就是声音很响，声音很响，像打雷一样，啊。第二个声音很清楚，啊，可以传到很远，啊。那么而且听到的人非常欢喜，啊，不会害怕。有些声音很响，打雷听到我们会害怕，啊，心惊胆跳。啊，佛陀的声音像雷那么响，像雷那么清澈，但是。人家听了不会害怕啊，欢喜啊，而且听了之后会升起什么敬爱啊。那么佛陀讲的话啊，地了意简，清楚明了，这声音清楚明了，人家知道他在讲什么，就是不会含糊不清啊。第五个，听者无厌，听的人啊不会感到啊厌烦，听再久都不会。那阿难也有这个本事啊。另外还有一个度众第一的啊，那么也是啊，那么就是讲话啊，人家听不厌烦啊，就是希望你再多讲一下啊。像阿难就有这样啊，那人家讲，阿难其实也很特别，他讲的话人家怎么听都听不厌啊，他没有讲啊，人家怎么看都看不厌啊，这个也厉害啊，这个是其他人没有的啊。那像大家是比丘尼，看到他心里面没有那么好缘啊，听他讲话也没有那么喜欢。这阿难就不一样啊，就你讲话我们就很喜欢听，你不讲话我们就很喜欢看啊。这个阿难实在是太厉害了啊。那么有些人确实有这种特质，那这个跟他过去修的缘不一样。那佛陀过去修那么多菩萨道，那当然应该也有啊，但是。也不是每一个人都这样，其实
那如果是这样，那么外道应该听佛说话。我们看《阿含经》里面很多外道，外道听佛说法，有些也不耐烦，有些也不喜欢，是有甚至有一些也不高兴，也不是说就是其实说他有这种特质，但并不是说每一个人见到他听他讲话都会这样那这样，那很多外道听佛说法一定都会成佛嘛，大部分会，但也不是所有都会，也不是，要不然就讲提婆达多就好了。提婆达多听佛说话，他不高兴他不高兴对不对？他也没有办法那么也不是提婆达多一个而已所以这个只是说概率来讲，就是普遍他有这种能力的。那确实有些人确实也有这种能力那佛这种能力更强就是了。但并不是说一切人都这样如果是这样，那事实上佛跟外道的辩论中讲话中，有些外道也并不是听佛说他就欢喜也没有最明显的提婆达多他就不欢喜了甚至两个比丘在吵架，佛去劝架，我说你们不要这样，这两个比丘也听不进去所以说这个其实是一种我们说相好，那么讲话也是一种那这个是口业的问题。那确实你如果口业好的话你讲话会比较清楚，不管有道理没道理人家会喜欢听，还有你跟他的缘的问题好，那这个是五种那《长阿含》里面也有讲就是正直、和雅、清澈、深满跟周遍远闻讲这五种那这里是讲差不多了，一样了我们写一下好了讲这个梵音的这五相就佛陀说的法就《长阿含》里面，《长阿含》叫做《舍尼沙经》就是这个梵语的五相，第一个正直第二个和雅这个都是翻译的第三个清澈我们可以对照对照这个第四个是深满那这里讲清澈远闻那么文片周片远闻它是讲这五个周片远闻很远的地方都听得到佛的声音应该可以传很远，因为他平常说法很多人，那个时候没有麦克风不像我们现在有麦克风，要调多大就可以多大那个时候没有，但是佛说的声音他有那种能力可以传很远好，那这个是有五种那不太一样了，但是差不多了这个听者无厌，菩萨音声也是这样这个是所谓的梵声相。那么五种声从口中出，迦陵毗伽声相就我们说的迦陵毗伽了就是说鸟中非常好听的声音最好听的声音迦陵毗伽，如迦陵毗伽鸟声可爱那么鼓声相，如大鼓音声深远这个都是譬喻。二十九真清眼相然后我们说清甘眼如好青莲花那青莲花的叶的叶纹叶脉非常的清楚那用这样来形容。第一个第三十牛眼睫相，如牛王的眼睫就眼睫毛啦，长好不乱那第三十一个顶髻那就是这个我们也比较知道，就是头上有那个我们叫做无间顶相，通常有些这个会放在最后面就无间顶相就是它那个上面那么有一个隆起远远的那无间顶相不过现在的佛像都是因为头发，那但是有头发上面还是有一个远远的那佛陀时代基本上也是剃头的，也是剃头，应该是照理讲，如果要照佛像，他
应该是没有头发的啊，就是要剃头。不过因为后来受到希腊造像的影响啊，后来就有所谓的啊这个法卷法。好，那第三十二相就是眉间白毫相啊，这里叫做白毛相。那一般来讲就是叫做眉间白毫相啊，白毫，那个毛非常的细软，而且是卷的又卷啊。白毛眉间深，不高不下，白净右旋啊，就往右旋，很长，但是卷的啊，白眉间有白毛啊，我们叫做白毫相啊。因为观佛像有时候先观白毫相，观它跟白毫啊，白净右旋，舒长五尺啊，就是它卷的，你把它拉起来有五尺长啊啊，这个是。当然，我们这个我们说这三十二相应该有一些些根据，但是应该不是完全是这样啊。相师言：地天太子三十二大人相如是。这个悉达多太子啊，有三十二大人相，也是这样啊。就是说，这个菩萨具有此相，就是这个悉达多太子有这三十二相啊。那转轮圣王也有三十二相啊。那么这个菩萨与转轮圣王三十二相之差别，好，这转轮圣王也有三十二相，菩萨也有三十二相啊。转轮圣王的三十二相跟菩萨的三十二相有什么不一样？好，我们来看啊，他说菩萨相啊。有七世圣转轮圣王，啊，他那七个呢？净好、清净、美好、分明啊，层次分明，不思处啊，具足深入，随智慧行，不随世间，随远离啊。转轮圣王相没有啊，没有这七相啊。那这里在探讨，那什么叫做相？他说：“意之故名相，如水亦火，以相故之。”啊，就是说他表现出来的，让你很清楚就看到，啊，非常的明白啊。那就好像水跟火，它是不同的，水相跟火相，那么很清楚的不一样啊。那现在有探讨到这个，那为什么一定是要三十二相？啊，那这里就有所谓的有人言，啊，不过龙树讲啊，其实不一定是三十二的，三十一也可以，三十也可以，二十九也可以的啊。好，那么但是他这里有人说，佛以三十二相庄严身者，端正不乱故；若少者，身不端正；若多者，佛身相乱。啊，太多了啊，这太乱了啊，太多了。啊，太少了啊，又显得不庄严。是三十二相端正不乱，不可易不可减。易就是增加了，增易。你也不可以多一项，也不可以少一项。那当然这样讲比较牵强啊。那龙树的问题，龙树其实说，其实不一定是三十二，三十二是随顺印度的说法啊。那这个是比较听起来比较合理的啊。那后面会讲，犹如佛法不可增不可减。身相亦如是，啊，这个是有人言啊，那但是龙树并不这么认为了啊，后面有讲，不知道讲在哪里啊，说不一定是三十二相啊，有这个二十九相、三十相也可以啊，应该是在后面啊，在这个后面探讨有讲到啊，那这个是有人言而已。那菩萨以相延伸的道理，为什么一定要以相延伸？为什么一定要有这个相啊？这相是给人看的嘛。那么其实它也是业报所成的啊。那所以以前的人其实从相上看，那么可以知道这个人的好坏啊。所以也有这种，就是看这个人的相啊，比如说我们常见的印堂发黑啊。那么因为身心是一种果报。包括我们的身体都是一种业报相，都是一种业报相。那么业有业相，业有业相。那你内在的业从心发出来的，它本身也会显现出那种相，确实是有的啊。那么所以啊，那么
还是有一定的道理，因为身心是缘起的啊，那互为影响的，那么所以过去的业、现在的业，那么在这个我们现在的，因为我们现在的这个业报像是过去的业所形成的，那我们现在的心又不断在造作业啊，比如说这个人烦恼相啊，或是忧苦相，或是不安相、恐惧相，那么这个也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是属于心的。那么这个人病相啊，比如说他全身都黄疸啊，那可能是肝不好；全身水肿，那可能是肾不好。那么基本上也是可以看出来啊，那个叫病相啊。那所以从这里其实啊，或是他会喘啊，这个是肺不好啊。那这个其实是都是有所谓的，这个法本身显现在外，让你可以明显清楚明白的东西。那么业基本上也有业相，基本上是业有业相，烦恼有烦恼相，业有业相，智慧有智慧相，慈悲有慈悲相啊。虽然没有一个具体的说那可以拿出来，但是它就是有那个相啊。所以如果说菩萨修种种的福报，那应该也有相好啊，就是比较好的相，那确实是有的。所以天人也有天人相啊，啊，那光明啊也有的。好啊，所以这个相本身跟他那个性啊，就是身相跟那个心性其实是啊互为缘起的。好，他说复次啊，因为他这里讲啊，见佛身相心得性净啊，相性清净啊，净性啊。得性净就是得净性了，以是故以相延伸，那其实他也不是故意要这样，但是他这是自然会这样。好，复次诸佛以一切事胜故，声色威力种性家属智慧禅定解脱，众事皆胜。若佛不庄严身相，世事变少，那么就是这个身相还是有它的作用。那么因为世间人第一个就是看到那个相，好，他说若身相不庄严，则无上菩提不住此身，那么在下面这一段话是在讲这个标题了，他把他的重点标出来。他说有人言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住世身中，若身相不庄严，没有三十二相，那么成佛啊，无上菩提就不在这个身中啊。譬如人欲娶豪贵佳女，其女前死与彼人言：“若欲娶我者，当先庄严方士，除却污秽，涂脂香薰，安施床榻，被褥网檐啊，帷帐卧幔，凡盖花香，必令言饰。”就是要有一个非常好的，什么东西都好了。我才嫁到你家去了。那么，然后我当道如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亦复如是，遣智慧使啊，要有智慧。未来世中道菩萨所言，若欲得我，当然这个是比喻而已啦。那么先修相好以致庄严，然后我当住奴身中，若不庄严身者，我不住也。那么我们会发现到，比如说佛比较重相好，阿罗汉就没有。阿罗汉有时候没有那么相好，但是阿罗汉没有要广度众生，所以就比较没有，而且他没有修三大阿僧祇劫的六度波罗蜜。那么佛有修，所以有那个业。那阿罗汉有一些长得就是没有像我们像佛的那个样圆满了啊，有些我们会看到啊奇奇怪怪的啊。那但是有一些阿罗汉也有相啊，我们说比如说难陀阿难啊，那有一些也有相好。那解脱并不一定要相好，但是度众生就要，而且这个是从它的功能，就是说那么你要度化众生，那么某些程度的相好是应该的。那么从它的因果上说，如是因如是果，这样的相好毕竟是这样的福报修来的啊，智慧相、福报相、精进相啊，那不同的福报、不同的智慧、不同程度的福报跟智慧精进忍辱，那么它会有不同程度的相啊。比如说一个人非常有力，他那个肌肉看起来就跟
他那个肌肉看起来就跟那个没有力人的肌肉是不一样的，啊，那个也是，就是说有训练跟没训练的，那个肌肉、那个身体结不结实，看起来也是不一样的，啊，那所以如是因如是果，那个福报没有福报，福报的多少，智慧的多少，精进力的强弱，那么这些也会显现在，啊，而显现在外相上，啊，所以啊，那么。基本上佛的这个三十二相啊，跟阿罗汉，阿罗汉也是断烦恼了，但是他基本地上不一样。那佛比较需要有三十二相啊，那么阿罗汉因为他只是要断烦恼求解脱，所以啊，那么就比较也不一定要具足，而且佛是修三大阿僧集劫，那阿罗汉没有修那么多啊，所以这个也可以看出这个差别了。好。那么他说，四十菩萨渐渐长大，见老病死苦，厌患心生，啊，就是佛之所以出家，当然是因为有老病死，所以阿含经一再说，啊，佛成佛之后，那么常常跟弟子说，世间之所以有佛出现在世间，为众生说法，就是说我为什么会成佛，因为世间有老病死，有三不可爱、不可依、不可念啊法。啊，所以就是老病死，为老病死啊，所以有佛出现。那么意思就是佛是为了解决老病死的啊，所以厌患心生啊，那么不执取这个世间啊，那么因为再怎么好，那么再怎么好，再怎么殊胜，都是短暂的，都是短暂的啊，很快就没有了。你看释迦佛灭度已经两千多年了啊，两千六百多年了啊，现在是两千多年，然后西元前五百年，以前是两千六百多年了。但距离龙树也两千多年了，你看，所以时间过得很快啊。厌患心生，夜半出家啊。如果当时的悉达多没有成佛，那么现在还在轮回啊。那么应该在天上啊，还在天上啊。那么但是也在轮回中啊，只是过得比较好而已。那么他成佛啊之后啊，那现在当然就出三界了啊，而且度了很多众生。啊，我们才有佛法可闻、可修行。六夜半出家，一开始发出离心，他一开始发出离心，但是他的出离心里面其实是有菩提心的，他并不是自己想要解脱而已，他也是想帮一切没有解脱的众生、受老病死所苦的众生，找出一条解脱之路的。啊，所以厌患心生，所以说先有出离心，然后出家，然后有出离行，啊。然后修修行啊，能够出离修解脱道啊。当时的解脱道就是苦行跟禅定啊。那因为当时沙门要解脱，不是修苦行就是修禅定啊。那六年苦行啊的将近，当时应该是不晓得多久的禅定啊。十难陀婆罗门女啊，难陀婆罗门女就是。啊，我们说苏迦帝的牧羊女，牧羊女的这个奴婢，一生十六功德，十密奴婢啊，这里写的比较多啊。那么十六功德啊，就是有十六种功德，就是有十六种能量啊。那它底下有注解啊，我们就不一一讲啊。这就是。释迦佛苦行，全身没有力嘛，因为他很久没吃了。那么见到牧羊女啊，牧羊女给他一碗粥啊，那这碗粥啊，他解十密，就是十密就是冰糖啊，那么熬煮的乳米啊，那么吃完了，菩提树下破万八千亿鬼冰魔咒，这个都是形容词啊。你看八千啊，那么八千嘛，都是非常多非常多啊，八千亿啊。那像这个观无量寿经啊，这个五逆十二的人啊，灭八十亿劫，八亿八十亿八千亿，那基本上都是形容非常非常多啊。那后面这些都是形容词而已啊，就八就是非常多啊，那么万啊，那么基本上破万八千亿，就是八千亿万了、啊。基本上是这样，鬼兵魔众啊，其实就是烦恼啊，烦恼啊。那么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
那我们一般来讲就是吃那一碗粥了。可是这碗粥后来就因为他依这碗粥有气力嘛，所以你看一生十六功德，十密如明就是把这碗粥提升到非常高的一个能量了啊。那么后面就讲，那什么样的功德可以名为佛，可以称为佛啊？得尽智无生智，故名为佛。好，那么这个尽智无生智啊，尽智是尽就是断尽烦恼的智慧啊。那么无生智是证无生的智慧啊。那么就是说，通常这两个也是一体两面的，就是你断烦恼，你断烦恼就证无生啊。那烦恼里面最主要是见烦恼、爱烦恼，那基本上是无明啊，就具生我执啊，具生的无明，断了你就证无生啊，基本上是这样啊。所以得尽智，尽是尽烦恼，这个是部派的用法了，部派的用法啊。那佛陀时代应该没有这么分别这种。佛陀应该就是有肉智无肉智啊，那么或我们叫做比较常见的叫做法住智、涅槃智啊，基本上是这样啊。那到部派的时候就把智慧分成很多种了，那么最主要的啊，那么忍断烦恼啊，那么有所谓的八忍八智啊。那这个尽智是断尽烦恼的智慧，那么无生智是证得无生的智慧，就见到无生法的智慧。好，那这个好，我们先讲到这里好啊，后面还有说啊什么是佛啊，这个在后面再来讲好了。好，我们先讲到这里，大家合掌回向啊，就讲到123页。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